这里就是所有人来北京都一定要来一次的地方。2008年北京奥运会的主会场。北京鸟巢，无数人来到鸟巢，只是在外头拍张照、打个卡就回去了，根本就没有进去过。你知道鸟巢里边到底长什么样子吗？你敢相信吗？这么大的一个庞然大物，鸟巢的主体竟然只是用了24根横架构组成的，这到底是怎么做到的？更震撼的是，视频最后咱们竟然能亲自登上鸟巢的屋顶。今天这条视频您一定要点赞、收藏、加关注，你就带您走上北京鸟巢的大高速。哇，从这个角度看，鸟巢真的是太壮观了。它的南北长度呢是333米，东西的宽度呢是296米，高度是69.2米，总共用的4.2万吨的钢材，是世界上最大的钢结构建筑。而这些钢的焊缝总长度达到了320千米，相当于北京2环路10圈的长度。它的内部全部都是钢铁链接，竟然没有一根立柱。建成以后，防火等级1级，防水等级1级，抗震8度，使用年限达到了100年。而它的材料用的全部都是咱们的国产钢。毫不吹牛的说啊，它就是我们人类建筑史上的一个伟大奇迹。这里就是鸟巢的入口了啊！我们已经买好了门票，100块钱一张，您觉得贵不贵啊？评论区里告诉我。现在我马上就带您去看一看当年运动员的比赛场地到底是什么样的。走吧。一进来，嚯，这也太豪华了吧！金碧辉煌的啊，跟外边的感觉它是一点也不一样啊。这个就是鸟巢的金色大厅。听说啊，前边有一部电梯是专门用来接待外国元首、政要他们来参观鸟巢时候的 VIP 通道。今儿个咱们也带您去体验一把当年外国元首的感觉。据说啊，上面还有个祥云金厅，是以前的领导人来观看奥运会休息的地方。那我们必须也一块上去参观。走吧。上了这电梯以后啊，感觉呢就像上了星光大道一样，处处彰显着气派，到处都是金光灿灿，怪不得被称之为金色通道。那么这部电梯就是当年的外国政要和元首来到鸟巢参观的时候必走的至尊 VIP 通道。那我们看到了啊，整个的电梯一共啊是有3层的，这也代表着平步青云，步步高升，扶摇直上9万里。大家呢可以把步步高升全屏打在评论区，祝愿所有看到这条视频的朋友们都能够升官发财，步步高升。咱们抬头啊往上看，这一个一个的小灯呢，像不像一个小小的鸟窝？鸟巢呢是大的鸟窝，而这里边有很多小的鸟窝。鸟巢孕育生命，表示生生不息，也代表了人类对美好未来的期望。这不正是我们所倡导的奥林匹克精神吗？在正式去看运动场之前呀，咱们看到这个屋子，就是呢2008年北京奥运会以及2022年北京冬奥会期间，分别时任奥委会主席罗戈先生、现任奥委会主席巴赫先生以及高级官员的休息室流水银厅。进来以后，我们先来跟历史上首位当选国际奥委会主席、奥运冠军巴赫先生一起来击个掌，给自己加油鼓劲儿。接下来点亮免费的小红心，千万不要眨眼。哇，太震撼了啊！这里就是鸟巢的运动中心，也是各国运动健儿为国争光、挥洒汗水和泪水的地方，可以同时容纳9.1万人观看比赛。每次来到这儿，我的内心都无比的激动。那也是我第1年成为导游，为了奥运会投身文旅的第1年。那一年，北京大街小巷全部播放着《北京欢迎你》。开幕式的灯光音乐亮起的时候，我激动地流下了泪水。为了历经无数艰难险阻，却仍旧给全世界交出满意答卷的中国人，为了那些为国争光、拼搏厮杀、不抛弃不放弃的奥运健儿，那一幕幕至今回想，都会萦绕在每一个中国人的心头，久久不能忘却。那一年，我大学还没毕业，刚刚实习工作。那一年，你在做什么？你还记得吗？咱们看呀，这整个鸟巢像不像一个巨大的汤碗？这种碗形的设计呢，能够使得观众无论在哪个位置，他都能够和赛场中心保持140米的范围之内。而且呢，设计师还利用了流体力学的原理，能够保证在观看比赛的时候，每个观众感受到的太阳光和风都是非常均衡的。而且呢，鸟巢的内部采用了特殊的吸声膜的材料，能够使这个赛场中心的语音更加的清晰。
你看祖国山河美不美，全凭导游一张嘴。我要不说，您是不是不知道这鸟巢里还有这么多秘密呢？接下来您一定要点好关注，我们一起走进国家领导人的休息室。这里呀，就是鸟巢当中传说的祥云金厅了。在08年奥运会、2022年冬奥会期间，这里是领导人的休息室和会客场所。我们可以看到啊，这里的地毯呢均为祥云的图案。那我们再往头上来看一下啊，上面的天花板呢图案都是和平鸽，总共有2008只鸽子，象征着2008年北京奥运会的胜利召开。在所有的鸽子当中，唯独这个大门的门把手上边这个白色的物体呢，它呀是用鸡蛋壳粘贴而成的，而金属衬底呢是用炮弹壳制作而成的。炮弹象征着硝烟，鸽子象征着和平。我们生在和平年代，没有经历过战争的残酷，但这和平也是无数先烈用血肉换来的。祖国强大，才有我们现在的幸福生活。但想想那些画面里经历战争的人们，有多少人失去了儿女，又有多少人失去了父母亲人？让我们共同呼吁，希望世界永远和平，永无战争。这儿啊，就是鸟巢的5楼了，展览的都是当时奥运会的时候一些运动器材和当时开幕式的时候的一些道具，还有呢，我们国家运动健儿的一些照片。我们要永远记忆的是，他们代表了我们的中国，在一场场激烈的比赛中，为中国夺得了一枚又一枚的金牌，为我们赢得了世界荣誉。还有人记得这个大家伙吗？在08年奥运会的时候呀，有2008个奥运健儿一起击打他们，把外国人给震惊的都张大了嘴巴，直喊 unbelievable。它不是鼓，也不是钢，它叫否。当时奥运会的节目就叫击否儿歌，它原本呢是古代的一种酒具，古人用它来盛水或者盛酒，后来呢才变成乐器了。你想啊，咱们遇见点高兴的事儿，都爱喝2口，酒劲儿上来以后啊，就爱唱2句，同伴呢敲着碟子，敲着酒杯就助兴了。酒过3巡，菜过5味，列位宾朋，咱们一定要点好关注，系好安全带，千万别跟丢了，因为我们终于登上鸟巢啦！你是不是根本没想到鸟巢竟然能登顶？这里就是鸟巢的所在地——奥林匹克公园。看到那个火炬了吗？它就是08年的圣火火炬。我们看火炬后面那个建筑啊，那个就是国学中心，它隔壁就是奥运会当时的转播中心玲珑塔。我们在全世界看到所有的2008年北京奥运会的现场实况转播，都是从这儿发射出去的。再往这儿看啊，这个非常高的建筑就是奥林匹克塔，它是以生命之树为设计理念，塔顶向四周展开，就像一个大型的树冠，但是因为长得太像钉子了，所以当地人就称呼它为钉子塔。从这个位置就是看水立方最合适的位置了啊！水立方真的太美了，远远望去就像蓝色大海中的水分子一样，非常的梦幻。它的外墙呢是由3000多个不规则的气整泡泡组成的，正好水立方是方形，而鸟巢呢它是一个椭圆形，这样一圆一方处在北京北中轴线的东西两侧，正好符合我们中国人对天圆地方、归天居地的传统观念和思想。北京鸟巢就像它的名字一样，是孕育生命的巢，它寄托了人类对未来的希望。作为一座独特的历史性的地标，它存在的意义非同一般，象征着和谐、和平、合力、合作。北京鸟巢不仅是2008年北京奥运会的遗产，也是中国文化、科技、体育和艺术的重要象征。它在向全世界展示中国的发展和进步。希望我们的祖国繁荣昌盛，国泰民安。